期的《王牌对王牌》，不知道你们看了没？听说笑点都被蔡少芬承包了，不过 Lily 娘娘的普通话还真不是一般人敢恭维的啊，竟然能把给我助手说成了给我聚首，这也没谁了，笑死小八了。更好笑的是，说到绕口令，白石搭白塔，白塔白石搭石，张雪玲更是被娘娘的白塔搭石当吓出表情包，满脸的生无可恋啊，网友们都纷纷笑死了。后来竟然还脱口说出上刘涛舞狮大板，我的天啊，刘涛躺着也能中枪，网友纷纷心疼刘涛。不过该拿什么来拯救你的普通话啊，我的娘娘。不过虽说蔡少芬的普通话真的很搞笑，让不少网友一边吐槽一边哭笑不得，但是小八告诉你哦，别看我们娘娘经常实力搞笑，但年轻时可是一枚大美女，颜值根本不输杨幂、迪丽热巴的，看看这些图就知道了。儿童时的蔡少芬干净清秀，让人忍不住捏捏她胶原满满的小脸。而17岁时她就参加了香港小姐比赛并获得了季军，看着毫无 PS 滤镜的她，长相清纯，五官标致，真是少女感满满啊。听说蔡少芬18岁生日那年，富豪刘銮雄还为她在丽晶酒店摆了50桌，这个生日宴耗资百万，轰动了全香港。不过看这一笑，仿佛惊艳了时光，娘娘的盛世美颜也不比玉女皇祖前差吗？真是一枚纯天然杠为浓浓的美女，怪不得刘銮雄也为她着迷。从竞选港姐获得季军后，蔡少芬就正式走上了演艺道路，因出演《磨刀侠情》而开始走红。看这古装也是妥妥的美人范，美丽淡雅。后来出演电影《九品芝麻官之白面包青天》里的凤来楼妓院，红派如烟，长得清新脱俗，明眸皓齿，更是让蔡少芬获得了广大网友的关注。但要是说到蔡少芬最美的造型，那就不得不说是《洛神》里的珍妮。那时的蔡少芬带点点的婴儿肥，但丝毫不影响美颜，仍旧甜美，仙气满满，让人心动不已。看到娘娘年轻时的盛世美颜，你有没有被惊艳到呢？反正小八觉得娘娘真的好美，而且这颜值比现在的多数女星好看多了。